真是倒霉，走到哪儿都碰到那个吸血鬼。小杨，你找我啊？你去哪儿了？今天去一个酒会帮忙。你又去兼职啊？这些年，你一直都过得这么辛苦吗？不辛苦，只要能让弟弟妹妹过得好，辛苦都是值得的。哦，对了，你找我有什么事吗？你要不要找份稳定的工作？我只是在想，不需要你那么辛苦。那你是说慧慧离开酒店以后就不知去向了？对，酒店的人说他已经退房了。退房？那我们家慧慧能去哪儿呢？你有没有找她朋友问问看？林欣呐，你冷静点。我怎么冷静啊？慧慧都不知道去哪儿了，她身上1分钱都没有。再说爸把她的信用卡给停了，说不定我们家慧慧连吃饭的钱都没有了。哎呀，慧慧又不是小孩子，没事的，饿不死的。爸，不是我说您，要不是您提出慧慧跟夏阳的婚事，事情也不会闹成这样。慧慧这么大一个人，都给看丢了，要是出了什么事该怎么办呢？不行，我得打电话报警，我得打电话报警。行了，都是他自己离家出走的，报什么警啊？这都怪你，平时你太溺爱他了，才会搞成这个样，动不动就离家出走。哼，不过也好，趁这一次让他吃点苦头，也好。你呢，别担心了。我看慧慧呢，一定是去她朋友那儿了，而且她没带钱，用不了几天呢，她自己就会回来的。啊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哎呀。今天这个美容师一定是新来的，把我弄得好痛啊！啊，天哪，脸上还有痘印。算了，算了，我们去吃饭吧。你是不是上错车了？那你为什么不早点说话？你这人真奇怪。你怎么才到啊？你没有时间观念啊？哎，我不就是算准了时间过来接你的吗？行了行了行了，赶紧走吧。小雅，等着急了吧？饿了吧？想吃点什么？还好，都行。坐好了，宝贝儿。哎呀，来了，妞儿，我们喝奶了。来。四季，你不饿啊？没关系，我把妞儿喂饱了再吃。啊，你先吃，别管我。不知道的，还真以为你就是这孩子的妈。我本来就是啊，我本来就是妞儿的妈呢。是不是啊？哦，对了，我之前还忘记问你了，当年我们分开之后，你去了哪里？过得好吗？我记得你好像被一个爷爷收养了。爷爷对我很好，把我当家人一样。真的吗？没想到我们俩都这么幸运，你遇到了好心的爷爷，我遇到了荷花奶奶，她应该对你很好吧？看你这意气风发的样子。对了，四季，我上次跟你说的事，你考虑好了吗？你是说去你公司上班？我想安排你进我们公司的销售部。可是我要照顾妞儿啊。销售人员的工作时间是很弹性的，不用像一般的公司职员整天要待在公司。只要你的销售业绩稳定，能有作为，公司不会干涉你的时间分配的。听起来还不错。对啊，能有一份稳定的工作，总比你一天到晚打工来得好吧？又危险又不稳定。看着你为生活而奔波忙碌，真担心你。其实我也没有你想象的那么苦了。我只是希望你不要活得太累，
想吃的时候就吃，想睡的时候就睡，想笑的时候就笑，想哭的时候就放声哭。如果一个人连这些都做不到的话，那么哪来的幸福人生啊？那你呢？你幸福吗？不幸福，因为我在乎的人还没找到属于他自己的幸福。总监好，总监好。他是总监啊！啊，我们销售部总监向阳向总监。向阳哥哥，要是你也回不来了怎么办？小夏，我答应你。向阳哥哥，你一定要回来！这位也是销售部的新同事。大家好，我叫童四季，希望大家以后能够多多照顾我。与其花这些心思在领导身上，不如花些精力在工作上。以后有事就在公司见。我不希望今天的事情再发生在别人身上。向阳哥，我只是想知道你过得好吗？你有没有想过我？为什么答应我会回来的你，却对我食言了呢？向阳，等着急了吧？饿了吧？想吃点什么？还好，都行啊。坐好了，宝贝儿。哎呀，来了，妞儿，我们喝奶了。来，四季，你不饿啊？没关系，我把妞儿喂饱了再吃。啊，你先吃，别管我。不知道的还真以为你就是这孩子的妈。我本来就是啊，我本来就是妞儿的妈妈，是不是啊？哦，对了，我之前还忘记问你了，当年我们分开之后，你去了哪里？过得好吗？我记得你好像被一个爷爷收养了。爷爷对我很好，把我当家人一样。真的吗？没想到我们俩都这么幸运，你遇到了好心的爷爷，我遇到了荷花奶奶，她应该对你很好吧？看你这意气风发的样子。真是倒霉，走到哪儿都碰到那个吸血鬼。向阳，你找我啊？你去哪儿了？今天去一个酒会帮忙。你又去兼职啊？这些年，你一直都过得这么辛苦吗？不辛苦，只要能让弟弟妹妹过得好，辛苦都是值得的。哦，对了，你找我有什么事吗？你要不要找份稳定的工作？我只是在想，不需要你那么辛苦。那你是说慧慧离开酒店以后就不知去向了？对，酒店的人说她已经退房了。退房？那我们家慧慧能去哪儿呢？对了，四季，我上次跟你说的事，你考虑好了吗？你是说去你公司上班？我想安排你进我们公司的销售部。可是我要照顾妞儿啊。销售人员的工作时间是很弹性的，不用像一般的公司职员整天要待在公司。只要你的销售业绩稳定，能有作为，公司不会干涉你的时间分配的。听起来还不错。对啊，能有一份稳定的工作，总比你一天到晚打工来得好吧？又危险又不稳定。看着你为生活而奔波忙碌，真担心你。其实我也没有你想象的那么苦了。我只是希望你不要活得太累，想吃的时候就吃，想睡的时候就睡，想笑的时候就笑，想哭的时候就放声哭。
如果一个人连这些都做不到的话，那么哪来的幸福人生啊？别担心了，我看慧慧呢，一定是去她朋友那儿了，而且她没带钱，用不了几天呢，她自己就会回来的。啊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哎呀。 今天这个美容师一定是新来的，把我弄得好痛啊！啊，天哪，脸上还有痘印。算了，算了，我们去吃饭吧。你是不是上错车了？那你为什么不早点说话？你这人真奇怪。 你怎么才到啊？你没有时间观念啊？哎，我不就是算准了时间过来接你的吗？行了行了行了，赶紧走吧。你有没有找他朋友问问看？林欣娜，你冷静点。我怎么冷静啊？慧慧都不知道去哪儿了，她身上1分钱都没有。再说爸把她的信用卡给停了，说不定我们家慧慧连吃饭的钱都没有了。哎呀，慧慧又不是小孩子，没事的，饿不死的。爸，不是我说您，要不是您提出慧慧跟夏阳的婚事，事情也不会闹成这样。慧慧这么大一个人，都给看丢了，要是出了什么事该怎么办呢？不行，我得打电话报警，我得打电话报警。行了，都是他自己离家出走的，报什么警啊？这都怪你，平时你太溺爱他了，才会搞成这个样，动不动就离家出走。哼，不过也好，趁这一次让他吃点苦头，也好。你呢，